记者陈丽妍台北报道，有怪物情人之称的韩星梁世宗近日宣布将出道后的首场海外见面会献给台湾，于2月10日首度登台，陪台湾粉丝提前度过浪漫的情人节。十分期待宝岛行的他也透露，最想去夜市，最期待的美食则是牛肉面和芒果冰沙。25岁的梁世宗在新剧《爱情的温度》中饰演梦想成为法国厨师的善良斯夫温正善一角，成为粉丝心中的治愈情人。主办单位表示，梁世宗为了此次的台北场见面会特地精心练习准备歌曲，要在当天现场，而这也将是他首次公开演唱歌曲，希望能让粉丝度过一个难忘的夜晚。此外，梁世宗的台北场粉丝见面会门票现已在台开卖，购票可洽 KKTIX 售票系统及全台全家便利商店。梁世宗将于2月首度登台，为粉丝乐福文化提供